伴随着让人振奋的音效啊，各位亲爱的老师，各位亲爱的同学，我们好像还是得继续复合课哎，好，在现在复合课的氛围啊，或者是复合课的需求之下，我们怎么让线上的学生有一种老师真的在关心他的感觉？所以在课堂上，如果可以的话呢，搭配一些音效，好，就是当我们在做复合课的时候，我这一则影片啊，复合教学说明书里面其实提到，老师端需要有2个荧幕，不管您在教室还是在线上啊，现在有各种复合了啦，啊，所以这样子的一个状态之下，如果老师的课堂可以给予一些音乐，可以给予一些音效。效果会非常非常的好哦。怎么说呢？来，例如这个网站呢，叫做 101songbooks.com 啊，您可以直接到这个网站，我会把网址贴在这一则影片的说明栏位上面。好，在这里呢，您可以 search， 好，可以搜寻 classroom， 好，就可以找到很多很多的所谓的 soundboard， 也就是呢，这个网站的主人啊，他做了很多的音效，把它集合在一块儿。也就是呢，当我们有2块荧幕的时候，一块它是 Google Meet，一块是我们的教材，同时你可以打开这个 Soundboard。假设今天学生答对了，你可以是不是很振奋人心，对不对？如果学生答错了，哇，有一种输掉的感觉，或者呢？对不对？就我们在问问题的时候，搭配一些音效在这边，效果其实很好。所以，如果您的孩子、您的学生是大概中学以上，我强烈建议到这个 101soundboards.com 到这个网站上就可以了里面有很多很多种不同的音效，你可以随时点搭配个触控，里面砰点上去就可以了。所以呢，像我刚才说如果我去找classroom。教室嘛，对不对？这里呢，它提供很多种不同教室的声音所以我们点进来之后，其中一个就说哇，像这样的音效所以他讲完话，给他一个相对应的音效。那如果您的学生是小学生，那可以考虑这个网站这个网站非常非常的知名可以到这个 eslkidsgame.com 这里有一个 Classroom 的 Soundboard， 里面也内建了一些很不错的音效，例如说注意，例如说太棒了，例如说按门铃对不对？例如说时间。所以我们在课堂上可以搭配一些有趣的因素，让我们的线上课程不至于当然您的线上课绝对不会无聊但是可以增加一些声音，增加一些音效，让我们的课堂更欢乐。